我搁浅了啊，这是一只小河豚，一会儿把这个小可爱放回大海吧，希望它能够茁壮的成长。大八哥，哎呦，一条八爪鱼在这儿，哇，还不小呢啊！落潮了，被这围网拦住了，看到了吧？一个海螺，这一看就是个壳呀，收了还挺漂亮的。这要想生活过得去啊，头顶必须带点绿，懂吗？回家给你披上红色战袍，皮皮虾它总是不会缺席的。哈哈，这是个小姐姐，看着没？海五星啊啊，出来吧，好漂亮的派大星儿，哇塞，两个，这是母女俩吧？收了，真难抓，上货，哎呦，我去，太难了，收了你。礁石上发现一只中国版的帝王蟹啊，就长太丑了，多久没洗澡了？嫌弃，不要你，要你，看这底下，你看，嘿，来一条偏口鱼啊，我杀高手，哇，这小脾气。沙滩上发现了一只小刺猬啊，也不知道它真正的名字。